我的天，什么情况？哦，这么大的红牛柑，哇，差点来晚了，这个都倒掉了，太漂亮了，这一朵也好，这么大一个，啊，这里好多的松菌啊，看到没有？哇，这里还有，检测检测，哎呀。嗯，两朵，这个松菌，哎呦，是要开始爆发了。天呐，这长了一堆。这个菌子还挺多的，这个松菌已经开始出了吗？走走走，我们还是去捡我们的牛肝菌。哇、哦，这个菌子好难找啊！又发现一个美味牛肝。第二批菌子，这个红牛肝比白牛肝要多一些呀、啊！哇，这还有一个，见色青一朵。我的天，这里藏了一个红癞头，哇，哦嘿，好漂亮！呀，这一个真是不容易发现。这刚说完，这美味牛肝又来了。你去说，这不是打我的脸吗？咦，再一个小红牛肝。哇，这还有，这个还不错，看起来。两个精品。这种蘑菇，我一直都没有搞清楚它到底叫什么，看到没有？有没有人给我科普一下？哦，帽子掉了，这还有一个。哦哟，给我科普一下，这个到底叫什么？这个样子的。我的天妈耶，这对我也太好了吧！看看这个，哦哟，太美了，真的太美了。不知不觉又捡了这么多了，这么多蘑菇，你们觉得能卖多少钱？秦康菌出了，我的妈妈呀，我还以为过期了，没想到来的要晚一点。哇塞，哇，兄弟们，这个漂亮不？你们把这种菌子叫的啥子啊？我们叫的秦康菌。哦，哇塞！今天运气太好了，本来只是想来看一下的，没想到还好我今天背了背的，我感觉我今天又背不回去了。如果拿个篮子的话，那真的是太后悔了。哇，到处都是，到处都是。哇塞，这个才好。哦哟，这个地方还长了这么好一朵，这个让长再长一下，这个好嫩。妈呀，这个糖火锅真的是爽呆了，这种。哦，这个完全是捡不完啊！今天这个青江菌，哦哟，全是好好，来的时间刚刚好，快看那一堆，哇，妈呀，哦哟，我还是亲了一下，哇、哦，这个青江菌，哎呀，这个遍地都是青江菌。哦，还好的，哇、哦，哇，太坑长了，这个好巴适，这种东西看到都有食欲。看嘛，到处都是这个，哪们捡得完？哇，5分钟都捡了差不多一篮子了。哦哟，这朵也好，哇塞，太嫩了。我们来粗鲁一点啊，得免得有人来跟我抢玩意。走，哦哟，捡不完，捡不完。哎呀，这个，哎，这里，快看，
哇塞，这个下昨晚下雨，这个颜色都不是很好看，不然的话看到是白的，漂亮的很呀。刷把菌，我看看，今天终于见到这种刷把菌了，哇，金灿灿的，这还有，哦哟，太漂亮了。哎，这还修了一堆哦。这个青江菌真的多的没意思哦，这到处都是，哦哟，这个不得了啊，还说不长菌子哦，这里，哎，这个树根下边还强的哟，哦哟，这根还撂到地上的呀，哎，这朵要不要？不要，种不到了。直接倒。哦，慢了嘞，慢了，又不能压紧了，压紧了要坏回去。这继续还能捡一篮子。哦哟，这种才是最巴适的，我觉得。你们看没，它长到这个树根上边的。哎呀，哎，这上头这朵，这窝还好。哇哟，哇，又是一堆精品。哦哟，哎，快看这个树桩上这个才好。哇塞。哦哟，哇！今天见到最好的一朵，太美了。哎呦，这跟他搞啥子呀？这种感觉真的是莫说，不要说了。哇塞，嘿，那儿还有。哎呦，哇，真的好漂亮哦！哇，我已经不晓得用什么来形容了。哎呦，这种不要了。这种，哎，这种还可以噻，也不要了，实在是有点装不下了。这种好品质的，我们才把它捡到。哦哟，嘿，快看快看，这个才巴适。哦哟，装不下了，这挨着挨着都是。哎呀，菌子多到捡不完哦。这个还有好多菌子哦，我们只有背回去，吃了午饭又来。今天终于又捡了一篮子青江菌。